港铁的中期业绩呢，就是上升了47%，达到这个61元港元了。那么大部分呢都是靠这个物业的收入，就是张俊澳跟这个火炭三个地盘的收入。那么下半年来讲呢，应该就没有这么多的这个售楼的收入入账，那么下半年增长呢就没有这么快。那么所以呢，短期来讲呢，它的上升的动力不是很大。但是呢，因为这个楼价今年大幅度上升呢，其实呢，港铁它本身持有的地皮是非常值钱的，它这个股价呢比起资产净值的是有大幅度的折让，所以呢，港铁是可以长期持有的，看它的升值。